昨天，卫生部长祖基菲里宣布，一名来自雪兰莪州的41岁男子感染武汉肺炎，成为第一名感染武汉肺炎的大马人。而巴达林卫生局今天证实，这名男子来自舒邦塞耶，他的妻子呢也正接受身体检查，看是否染病。至于昨天撤侨搭专机回国，健康检查不过关的两名大马人，最后证实对武汉肺炎呈阴性反应，他们没有受到感染。但令人意外的是，在机场体检过关之后，被送往森美兰乳癌隔离中心时的一对父子呢，却在之后的身体检查当中确诊感染上武汉肺炎，而他们在下机的时候呢，完全没有出现疑似症状。又有两名大马人中招，卫生部长祖基菲利在今天下午的立场记者会捎来坏消息，证实昨天乘坐亚航专机回马的107人当中，其中一对年龄分别为45岁和9岁的父子感染武汉肺炎，这也意味着我国目前的确诊病例达到12宗，其中9名确诊病患是中国人，另外3名病患则是大马人。KKM ingin melaporkan pertambahan dua kes baru.2019 novel coronavirus. Dua kes baru ini dikesan dalam kalangan rakyat Malaysia yang telah dibawa pulang dari Wuhan, dan kini 3, semalam 1 dan hari ini 2, jadi jumlahnya 3 orang adalah warga negara Malaysia.祖基菲里透露，最新确诊的这一对父子目前在森美兰医院接受治疗和隔离。不过，一名在我国确诊感染武汉肺炎的中国籍女童，在两次检验结果呈阴性，昨天晚上获准出院，成为大马首位康复出院的武汉肺炎患者，近期内将回到中国。武汉肺炎持续肆虐，那各种没有经过证实的消息也频频疯传。全国副总警长马自兰指出，警方目前已经开了13档调查涉及散播武汉肺炎假消息的投报，并且已经获得总检察署的指示提控3起案件。而今天早上呢，就有第一人在吉隆坡推事庭面控。一名女记者早前涉嫌在社交媒体散播假消息，被控3项破坏公共安宁罪名。那一旦罪成，她会面临坐牢最多2年、罚款，或者是两者先施。另外，马自兰指出，警方已经多次的劝告还有提醒民众，不要随意散播有关武汉肺炎的不实消息，或者做出污蔑的言论，以免造成恐慌。但如今警方是劝无可劝。